很多都有这样的疑惑，明明吃得很少，体重还是居高不下。明明睡眠充足，仍是感觉没有精神。明明没乱吃东西，却还是各种拉肚子。明明没剧烈运动，却总觉得四肢无力。如果你也有以上这些疑惑，那么你不得不接受这样一个事实，你极有可能被湿气缠上了。今天小编就教你如何除湿气，一起来看看吧。现在很多懂得养生，也懂得湿气对我们身体的害处。排除体内湿气，可以帮助我们减肥瘦身，还能让我们身体变得长寿。所以说，找到身体的排湿口，我们的养生就成功了一大半。我们体中有七个排湿口，也叫身体的排污口，顾名思义，将体内的垃圾和毒素排出去，会使我们少的病，还能有助于减肥，治疗肥胖，更对我们身体起到健康长寿的效果。一、腋下腋窝的极泉穴是心脏重要的穴位，经常揉按，可以去除积攒在心脏附近的毒素。二、肘窝，当我们出现咽喉肿痛、痰黄咳嗽、心烦意乱、失眠多梦、口腔溃疡等等的问题时，在肘窝的位置连续拍打5-10分钟，会出现青、红、紫、黑等不同颜色的毒素反应物。我们保持每周2次，保证我们穴位的畅通，有助于排出心肺毒素。三、膝窝，膝窝的中心点上有一个很重要的穴位，委中穴，走的是膀胱经，而膀胱是我们体最大的排毒祛湿通道。经常拍打委中穴5-10分钟，直至出瘀点即可，每周2次。四、阴陵泉是脾经的合穴，每天要用手指按揉，时间没有限制，只要保证每天10分钟以上即可。如果我们体内有脾湿，按这里就会疼痛，但是长期按揉下去，疼痛逐渐减轻，说明我们的脾湿在好转。五、足三里，足三里是治脾健胃的第一穴，我们想要祛湿肯定不能少了它。每天按揉足三里15-20分钟，可有效地帮我们治疗脾胃问题，而且脾是生痰之源，如果我们长期坚持按揉足三里，能有效地控制生痰咳嗽。6、承山穴，承山穴是最有效地驱除体湿气的穴位，它与我们经常食用的红豆薏米粥有很大的相似之处，每天按揉5-10分钟，能有效地刺激我们膀胱经的阳气，排除体内的湿气。7、丰隆穴配合足三里按摩，丰隆穴可以祛湿化痰，每天按揉丰隆穴3分钟，如果长期坚持下去的话，可以把我们脾胃的湿气很快地排出去。以上就是为大家分享的体七个排污口，我们在每天找出几分钟就可以搞定，长期坚持会让我们体内的湿气慢慢变少，还会让我们变得更加健康。